这是八人位的欢乐海洋。首先我们在界面上选择所要画的一些种类的一些鱼，一共有19种。进入画面，把鱼涂鸦，它的触感呢是蜡笔的触感。颜色还是根据你所喜好的颜色去把每一条鱼的颜色调。现在的话呢就有两个选择，一个呢是剪切上去，一个呢是可以打印功能。进入打印画面，有4个场景可以背景可以去选择，然后呢就是点入打印画面就可以打印出来了。然后的话打印出来之后呢，它就回到了主屏幕。回到主屏幕，小朋友还可以跟他一起互动，因为每一条鱼的一个动作都是不同的。